仙巴色鸫是一种中等体型的鸟类，体长约20厘米。雄鸟前额至枕部深绿色，有黑色中央冠纹，眉纹淡黄，自额肌有黑过眼，并在后颈左右汇合，背肩及内侧飞羽灰绿色，一小腹羽腰尾上羽灰蓝色，尾羽黑色，飞羽黑色巨白一般，科黑褐，喉白，下体淡黄褐色，腹中及尾下腹羽朱红，嘴黑，脚黄褐色，在台湾地区为夏候鸟，在低海拔到丘陵次生林地繁殖，每年四月到五月底台繁殖。雄鸟在求偶期会大声而频繁地鸣叫，以森林底层中的蚯蚓、大型昆虫为食。